好，在花莲的南区三个乡镇，富里、卓溪、玉里合法原住民族自制猎枪大约有456支。那么玉里分局就针对了南区三个乡镇办理新持有合法猎枪原住民族讲习。那么这次讲习呢，是由业务组长林国明来担任，亲自与族人来探讨原住民族自制猎枪用法的安全跟原则。在花莲南区三个乡镇玉里、卓溪、富里合法原住民族自制猎枪总共有456支，玉里分局就针对了南区三个乡镇110年度新持有合法猎枪的原住民族办理讲习。这次讲习是由布农族业务组长林国明来担任，亲自跟族人探讨原住民族自制猎枪用枪的安全原则。这个布农族人我打猎比较厉害的哈，那天七月底。你刚才看个新闻了、那个南投的外乡那个南外五界的布农族啊，还有打飞鼠啊，打到那个山老鼠啊，没听过那新闻，他打的要不要要笑呢？那山老鼠是两个人哦，那是越南跑掉的义工啊。其中也特别针对避免自制猎枪为未成年取得发生意外或遭歹徒窃贼沦为犯罪的工具，依照枪炮弹药刀械许可以及管理办法第11条的规定，自制猎枪应该要妥善储存在铁柜内，枪弹应该要分开储存，集中保管，铁柜必须牢固，兼具防盗、防火以及通风设备。记者高双双玉正采访报道。